Let it go, which has come out of all. 哇，太美了，我家公主，来，我今天给你个惊喜啊。什么？想不想要？想。啊、哇，迪士尼冰雪奇缘旋转木马盲盒耶！听说它这光有四个款式，没有隐藏款。哇，你什么都知道呀？我可是他的忠实粉丝。那咱们今天一起拆盲盒。我觉得他给我挺配的，都是冰雪奇缘的。对呀，都是什么艾莎公主哦。对。我的公主殿下，我们一起拆盲盒吧！该拆，来！我还要感谢那位粉丝，要不然我妈还不管买盲盒呢。啊，好开心呀！是啊，来吧，一起拆。来，第一个会是谁呢？第一个是我们的雪宝，它是又可爱又活泼。我看呢，它这个也是挺可爱的，是不是有很多粉丝宝宝们都喜欢它呀？它旁边还有两个小雪人，也是非常可爱。我看它这个杆子部分好像是一个云朵形状的。我觉得他应该在滑雪，看那个雪橇，黄色也是挺好看的。咱们再拆下一个吧，来第二个，第二个是我们的安娜，我特别喜欢他这个冰川，你看还有珠光子呢。他这个安娜也是非常的美丽漂亮，他这个杆子部分呢是一个灯，好像是一个灯。看它后面还有一个魔法杖，好像是还有几片树叶，也是不错的。哇，它这个小船好漂亮呀！对，我特别喜欢它这个小船，还有这个刻着的雪花呢。嗯，来第三个，是我们的女主角。第三个是我们的女主角艾莎，我感觉啊，她是在第二季里面出现在海上，她这个水马也是很透的，好漂亮啊，很适合她耶。还有她后面这个。杆子部分是一个雪花，很配艾莎哟。艾莎也是我特别喜欢的角色，真的，她的很气质都是高傲的，我特别喜欢她这种气质。就是你穿这个衣服是吧？对，这个是第一季的衣服，这个是第二季的衣服。哦，你们都知道，我为什么不知道呢？大家也可以去看一看《冰雪奇缘》哦。第四个是克里斯托夫，是安娜的男朋友。你看他这个也是很漂亮，很英俊潇洒。他手里面还拿着一个胡萝卜，看他后面这个杆子部分跟安娜的也是很配的，你看他上面也有树叶。哦，他俩这是他男朋友啊？对，是他的男朋友，真的是好好呀。还有他的这个驯鹿叫斯文，他也是很好，挺搞笑的，他们两个在就是在电影里面。啊，我今天认识了。这四个我们都已经拆好了，告诉大家这个盒子还可以用来做旋转木马，哦，给大家做一个。嗯，它真的像一个旋转木马。当当当，旋转木马做好啦！哦，它这个还可以 DIY。对。哇，这个盒子一点也不浪费，而且做的是旋转木马。那咱要不要下个视频给大家做一个真的旋转木马呀？行啊。行，那今天的拆盲盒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哎，你喜欢哪一个呀？我这两个都喜欢。我喜欢这个艾莎，艾莎长得挺漂亮的。你跟我一样。你们喜欢哪一个呢？行，那我们今天的拆盲盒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